色吸引大志，是公园入口处树立一块碑石的 logo。 这是福林公园的平面图。公园为何名福林？元代1285年至福林州，清雍正十二年1734年改福林州为福林府，府治所在地即今霞浦县。民国两年1913年废福林府，入霞浦县。这是公园命名福林的缘由。在霞浦县不但有福林公园，还有福林花园、福林大道等等有关福林的名称。福林公园是霞浦县首座集旅游、观光、健身、文化艺术、集会活动、科普教育多为一体的城市综合性的公园。公园由霞浦印记长廊、霞浦历史名人塑像群、诗林祠、福林府印、地方历史文化展示等组成。福林文化公园算是当地较大的公园，坐落于市中心，是市民饭后散步、健身、溜蛙溜狗的好去处。这里有一个超大的广场，广场的正前方有一个舞台。来到了福林公园免费的儿童游乐区，我伸手抚摸夕阳的脸，跟着将来与你的从前，心被你带走的这几年，仿佛从地府走了一遍。我吻了照片上你的脸，泪水蒙住了我的双眼。你离开那天我学着抽烟，如今在我肺里好多年。夕阳点燃我手中的烟，泪在脸上分成两条线。闭上眼福林游乐园位于福林文化公园最西侧，在福林长途汽车站斜对面。游乐设施挺多的，也比较大众化，可惜没有几个游客，是单个设施计费，10块至20块不等。这是鬼屋，再帮我拍一下。霞浦县主要河流有碑溪、罗汉溪、长溪三支河流。今天的长溪水位见底，行走在护城河的人行道上。整个福林文化公园是沿着长溪河建设，如同一幅画卷铺在霞浦城。
城区，绿云山区，如同画中云。富城河的人行道是观水、观鱼、观花美丽的地方。长七河的水位近地，红色的鱼正在艰难的生活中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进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界，万般留恋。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侧脸，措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，也沉溺于池中梦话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挣扎，不去笑话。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，也曾指尖弹出声响，心之所动，且就随缘去吧。逆着光行走，任风吹雨。走停停，也有了几分的距离，不知抚摸的是故事还是段心情。也许期待的不过是与时间为敌，再次看到你微亮晨光里笑得很甜蜜。